又是你们这些臭要饭，拿了本什么破书就想骗我女儿？你母亲身处恶道，正受着很大的痛苦。如果这些民众能够学佛修善，就不会这样于此伤害无上。愿我能早成佛道，祈求未来所有度尽所有造罪受苦的众生，救他们脱离，要让他们全都能成佛，正等正觉的佛果。也许。